现在有点技术的问题，我先说几句吧。今天是摄影协会的10周年，10年来，摄影协会走过不少的弯路，风风雨雨，纷纷扰扰。当那个 Liz 跟辉波会长问我说可不可以帮我唱一首歌，我就选了那个 My Way。 我觉得歌词里面挺能反映摄影协会10年走下来的时候那个体会。大家也知道我唱歌的话，这个真的是能力有限。不过那个微博会长跟律师问到我的时候，这个有点像那个英雄难过美人关。所以我就觉得我就当绿叶吧，我就请了美女 Annie， 烫烫红花。但其实烫烫红花的话，我就当那个树枝就差不多。其实我才是配角。所以等一下，假如唱的不好的话，应该都是我准备的不够。假如唱的好的话，希望大家给 Annie 多点鼓掌。这个 My Way 呢，是猫王粉红的歌。我想在座的人谁没听过 My Way？ 谁听过 My Way 啊？有听过一个、两个都没听过的，三个 My Way。只要你会唱的话，我们一起唱。Lee， 我的 Depends George， 周姐听过了，听过的朋友的话，可以跟我一起唱，可以了吗？好，给你，谢谢。再来一次吧，没听到音乐。I'm leaving.